欢迎再次收看电视笑话冠军，我是星期天。今天的高雄市长补选政见发表会真是充满欢乐啊！不过你们应该都没有跟到电视直播吧？没关系，就跟着我来快速回顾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可爱的李梅珍珍珍姐可能是因为有点紧张，一开场就卡词了。两位候选人，270万、8万的高雄市民，荧幕前的所有关心市政的高雄市民，大家好。接着，他效法了韩国瑜的套路，拿出了小板板。看来做了充分的准备呢。大家知道吗？民进党执政20年，在高雄花掉了3兆多的预算，最后还让高雄负债3300亿，这样大家能够接受吗？不是，这我也不能够接受啊！3300亿是历任市长累积下来的，每一次选举都说要慢慢还，我就不说前市长韩国瑜做了2年负债还不减反增了，所以你是在党内互打吗？各位市民，我们还要相信2年拼4年，还是2年贪4年呢？等等，人家2年拼4年，还不是因为你们家韩国瑜市长当一半跑去选总统失败，回来就被罢免？没有他这一出烂戏，你也不用站在这里当读稿机2.0啊！第二个，我们建设要继续冲。珍珍姐，你换牌子的时候能不能讲点话？好安静啊！民进党为高雄留下3300亿的负债，3300亿的负债，因为很重要，所以我讲了3次。不要缓慢重复同一句话来塞时间了。而且这个你前面不是提过了吗？苏贞昌院长说要给高雄4000亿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但是只要他给高雄3300亿的负。把我们的负债打消，那我跟吴益政就可以不用选了。你到底在讲什么鬼啊？我相信这一段应该不是幕僚给他的稿子。李梅珍，你被推出来当炮灰，其实很不甘愿吧？这其实是你的心情写照吧？接下来到了提问阶段。这2年，陆平似乎成为最热门的议题。不合理的采购合约，过时的工程预算，城市建设无法与国际接轨。您是市长，该如何解决这些问题？谢谢我们郑理事长的提问哦。那您的问题的确非常的重要，那大家都很重视哦。珍珍姐，讲重点好吗？一开始就像你讲的，陆平灯亮水沟通，陆平灯亮水沟通。不是啊，你不要一直念韩国瑜的政见塞时间啊，讲一点实际的解决办法啊。高雄讲来讲去都是需要钱的问题，我们钱如果没有钱，什么事情都不能做。这还需要你讲吗？所以这些最后。我们还是要谈到我们高雄有负债3300亿的问题。他一个打太极又把话题拉回去了。未来理事长讲的陆平灯亮水沟通，秀蛋机嘞，不要擅自修改人家的问题啊！一定会持续的延续。这个长长的静默，其实你说个谢谢就会结束了。时间到。你们有听到吗？李梅珍他最后说时间到，我们再看一次。时间到。你既然已经提早回答完了，是你自己要叫人家卡掉时间，不是时间到了。吴益政的发言也蛮有趣的，但是好像在哪听过。高雄 is very ugly， 高雄出败啊，是安怎？他提出了一个亮眼的政见 ，sexy， 性感，要让这个公车、大众运输喜欢坐、喜欢等。性感的公车。你是说魔镜号？所以只有200多亿做建设，怎么拼得过台北呢？所以台中，我们一定要严守财政的纪律。等一下，你刚是讲台中吗？到底是口误还是稿子没写对呢？我到今天才发现，原来读稿机也是有分好坏的。让我们来看一下，他在一段回答里面可以卡词几次。南港、台北、板桥三藏对高雄最有利，却不敢为高雄来争取大的建设，就。让我想到另外一件事情，陈先生建作两座的国民运动中心，还有长期的重化工3点。第一，比特高雄绿能环保航太增一，还有会展的 MICE 体感。这个我不忍心吐槽了，主持人不可以偷笑啊，主持人要憋住啊。所以还是首先要解决我们水利的问题，水沟如果会淹水的话，再怎么铺路还是会铺不好。我突然开始怀念韩总经常流畅的口条了，人家那个才是真正的读稿机，你照着稿念怎么还会卡词啊？不过也请大家不要太过苛责，毕竟影印机也是会卡纸的。
看来这一次的电视笑话冠军也没有让我们失望的。不管你支持哪一位候选人，别忘了在8月15日出来投票哦。高雄人的大型智力测验即将展开，我是星期天，我们下回见。